need room for honey?300米处有限速和违章拍照，限速80。 请执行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200米处有违章拍照。1.8公里后红绿灯路口，请执行。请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7.4公里。
前方路段限速80。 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300米处有限速拍照，限速80。即将经过过水路面。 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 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 460米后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 300米处有闯红灯拍照。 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 300米处有违章拍照，请系好安全带。这快到了2公里的道了。440米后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300米处有闯红灯拍照。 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直行。 330米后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中间两车道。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，走中间两车道。 900米后左转。
转，进入公园西路，往丁属方向。300米处有闯红灯拍照，请减速。230米后在红绿灯路口左转，请走最左侧车道，前方路段限速40，即将左转。左转进入公园西路。看到没？这都是卖资产的这边。嗯。就他说那边就博览中心。前方在十字路口左转，300米处有违章拍照。这是啥？你看，它是博览中心吗？路口左转，90米处有违章拍照，请系好安全带。哦，这都是卖的。对。即将左转，左转，随后150米右转。40米后右转，这就是前头就是。这一堆都是嘞，国际博览中心。那这个还得接近目的地，还得前头。就是你要不知道了，这一个点都是。对，各家应该都是。这都陶瓷城了吗？哎。右转，然后到达目的地。这都是嘞。到达目的地，中国陶瓷艺术国际博览中心附近，位于道路右侧。右侧还没到。那个时候博览中心像是吧？导航结束喽，期待下次再见。我说导航的，我说那个看看。我说的话，一到新陶路，全程1.2公里，大约需要3分钟。可能刚才就咱去那个地方。开始导航，前方您已驶入备选路线，前方50米，请在道路尽头右转，然后马上左转。这一个小店一个小店的，你要分不清右转好坏吗？然后马上左转。他意思是那里边可能是真一些，是吧？对，咱当然啥都能看到了，就是。这是陶瓷城，对，左转。再右转，就是那个地方。那顶上国际大厦。前方200米，在第二个路口右转。第一个路口，在前方路口右转。就那个，就是那个位置。右转。你看，这全是卖的。对。是吧？你看。对。过来。对。就那个前方300米，在第三个路口右转。直行经过第一个路口。直行经过第二个路口。第二个路口。直行经过第二个路口。就是这里边吗？
在前方路口右转，然后100米到达目的地附近，右转，然后100米到达目的地附近。对呀，一般人都来这儿吧。前方100米到达目的地。就搁这转上磨了吗？到达目的地附近，目的地在您右侧。本次导航结束。好，停这儿。哎，这就在哪儿吧？这边去。右转，然后马上右转。它后边是门儿。对，它一圈都是门儿。一圈都是门儿。对。我也怕你走错了，我在这门口等你。右转，进入104国道。我出去我一看，不对，我想着围着这个房子转一圈。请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8.6公里，当前道路限速80，前方红绿灯路口直行，走右侧两车道，请注意经过学校路段。学校路段前方500米红绿灯路口直行。你说写上了，请减速，即将向右前方行驶。嗯，向右前方行驶，进入匝道，上坡，往溧阳、无锡方向，前方400米到达收费站。挺好的。前方200米到达Yixing收费站，注意减速。到达收费站，注意减速。哦，不能大货车才收费。对，七座一下来。前方500米靠右行驶，往溧阳、无锡方向。